Jasper 麦公晒小小春萌照，感谢粉丝对陈小春父子的喜爱。来源：凤凰娱乐11月14日，英彩爸爸发文感谢粉丝对陈小春父子的喜爱。我家宝的与爸爸的妻子历险已经结束了，成长和亲爱是他们父子这两个月共筑的桥梁，即便没有参加的我们也都感染了一身的幸福，苍天保佑宝贝以后健康快乐的长大，也祈愿天下儿童都在爱的福泽中成长。谢谢爸爸去哪儿及爱护他们的你们。 Jasper 麦公发文表示感谢英彩爸爸给文章配了一张 Jasper 大笑的图片，照片中还配上了文字，开心要大声喊出来。网友们纷纷表示谢谢外公培养出这么好的 Jasper， 公公的教育也功不可没，谢谢公公婆婆把 Jasper 教了这么乖， Jasper 太可爱了，教育的真好，看来公公很爱他，所以他老在节目上提起公公和婆婆。分享赞相关阅读。